对我的名字是什么？大家好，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李芷婷 Nasi。前阵子《中国好声音》2019决赛结束，王力宏导师战队里的19岁台湾少女李芷婷脱颖而出，一路杀到北京鸟巢，最终获得第3名。即将举办自己粉丝见面会的她，今天来到小编就爱问进行宣传挑战，让我们来看看她的实力吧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excuse me。嗨，你好。喂，你会唱歌哦？就是其实我是一个歌手，然后我唱一首歌，一个副歌给你听，然后你来猜我是谁。好，你唱。当一个天使的忧愁有心事不能说。当一个天使的忧愁有伤口，不是我。好厉害哦！我来给你一个小小的提示，我有站上过鸟巢，我有一首很多人都听过的歌，虽然不是我自己的歌，你敢不敢？那首歌很好听耶。你说那个大陆的那个吗？节目啊？对对对对对。还有去森林之王吗？哦，懂耶。你还唱刀圈吗？对，我有唱兜圈。然后你有戴牙套。对，对，我的名字是什么？我好难过。不然你唱兜圈。哎呦，很优秀的，哎呦。路过了雪山、花田、荒野的海边，有一种浪漫的爱是浪费时间。他回到彷徨世界，才发现你背影平凡的特别，漏过了城外边界，还是没告别。错过了太久，反而错得完美无缺，幸福兜了一个圈。OK， 哇，好好听哦。李芷婷，对啦，你是要偷偷 Google？ 对，被发现了。我个哉！就是我最近有开一个见面会，10月8号跟10月10号的时候会在台北跟台中场办。你有追踪我的 IG 吗？没有。好，哈哈哈哈，那记得等一下去追踪哦。谢谢，谢谢你。Hello， 你好。刚刚你好，其实我是一个歌手，然后现在在做一个挑战，我让大家来猜我是谁。你愿不愿意听我唱一小段副歌？你在牵动我，给我停留的借口。是森林之王的。你答对一半了，你怎么那么厉害？最近台湾有一个女生，她站上了鸟巢。最近有一个活动很红，叫做兜圈真的很难吗？然后这个发起人是李芷婷吗？对，我就是本人。对，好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很好听，加油！谢谢，马上客套了。这两个节目我都真的很想去，对，但是因为好声音的邀约就是比较早来邀，然后我们就比较早答应，所以后来就是好声音。哦，我当然有半路啊，对，李艾薇。他唱的那首 Sweet Dream 我真的是重复播放好几遍。其实去年的时候我就有参加过好声音了，然后就是今年的时候好声音的导演就是在邀请我说要不要再试一次。去年有入盲选，但是我没有被转身。对，我没被转身。对，所以经过一年之后我想说应该会有点不一样了，我再去参加一次，再给自己一次机会应该也不错。只有剪进去一点点，就是我坐在那个观众席然后看着大家唱歌那个画面。我比较怕就是自己唱歌吼，然后不会给大家印象啦，这是主要我的压力来源。只能告诉自己说你不要想太多啦。对，吸引力法则嘛，觉得会唱好那就是会唱好，肯定少不了一直练习啦。对，然后我觉得主要是心态也变很多呢，从原本的好胜心很重，然后到现在就是放得比较开了。有一个老师有教我唱歌，对对啊，哎，有在追，懂呢。他主要针对的是感情上面的问题，就是一首歌要怎么去铺陈会比较好听。真的哦，我这个真的要想很多故事呢，不然要凭着我自己的经验去唱真的很难啊。对，单身。单身。对，我有时候也觉得，对，有时候我也觉得唱歌其实就是在演戏。当然没有啊，这怎么想象的？就是我跟我的老师们就是一直沟通啊沟通，然后就求求他们说可不可以让我提早考期末考，但是就是因为一直在专心唱歌这件事情，所以也是退步蛮多的啦。
你们知道的，王力宏长那么帅，都没有宅吗？对，我对不起小雨，对不起，但是我还是很爱你的。但是力宏老师也很棒，陶喆的歌也会听，对，陶喆的歌，然后力宏的歌也会听，对，然后力宏老师的歌也会听。我觉得那时候《森林之王》的我还是太青涩了一点，对啊。但是《好声音》的那首歌就是一直走的时候，我唱的就比以往来说还要再更放松，然后比较相对来说比较沉稳了一些。力宏老师真的很认真，他去查了每一个选手的资料，然后就有做一些功课。对，对，然后颜值也很高。其实小时候跳舞吼，主要都是自己在那边乱跳，然后当兴趣而已啦。认真学过的话是去年才开始在学的，但是之前都没有就是受过专业的训练，所以有时候我就很想看我就是跳的怎么样，然后我就设一个摄影机在前面，然后就拍，然后就发现天哪，惨不忍睹。我看我说我怪美的OK OK， 没有在管那个形象的啦，真的。I don't care。 你说吃饭的时候注意吃相啊那些什么的，就是被认出来就不太好啦。被陈韵说什么李子柒吃相很难看之类的，就有点丢脸。就我那时候是在上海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跟他在吃午餐，然后吃着吃着就笑得很爽很开心，然后就我旁边的矮鱼从问我说，请问你是李芷婷吗？然后我就说对，我是李芷婷。他就说，我刚其实是听你的口音才认出来的，然后我又听你的笑声，然后就说，这个有点耳熟。他竟然是说耳熟，不是说面熟，我觉得很扯。会说我唱歌没感情这个，对啊，或者是说攻击外表啊，或是攻击个性的这种。怎么那么做作，然后什么的，我还蛮奇怪的。我一开始其实不太在意，然后不知道为什么越到后期就越来越就是在意别人在说什么，到现在还是会有一点。真的，我现在还是不太敢会看那个留言，就是唱歌影片底下的留言，就是不太会看，一整天都是情绪很受影响啊。嗨，谢谢大家看完整部影片，接下来的话会有一些新的作品出来，我也会自己做一些歌，有一些行程呢会放在我的 IG 啊，还有 Facebook， 然后要关注的话请点开这边的连结。拜拜，谢谢大家。爱情好像流沙，我不说话，随它去吧，我不害怕。爱情好像流沙，心里的牵挂呀，不愿放下。Oh baby， 让我这样吧。